今天干完农活，准备在水沟里洗手的时候，突然发现水里怎么有一个红红的东西啊？用手也抓不到它，回去想个办法吧。于是我就赶紧回家，拿上了抄网和水桶，再去水沟看看。现在已经到达水沟了，赶紧过去看一下那个红色的东西还在不在吧。隐隐约约好像看到它了，赶紧把它给捞上来看一下到底是什么吧。这好像是一个卡通小乌龟呀，原来是橙色的，一开始我还以为是红色的。真的是奇怪，这种水沟里竟然还会有橙色的小乌龟出现。呀，我又看到水里有一个什么东西了，好像还是绿色的，把它捞上来一探究竟吧。我去，怎么还是一个绿色的卡通乌龟呀？难道这水沟带颜色的乌龟那么多吗？而且这个乌龟我感觉挺可爱的哈。既然这里有那么多乌龟，那我就不客气了，附近再寻找一下吧。哇，我已经看见有东西了，你们是不是看不见？没关系，等我把它给捞起来，你们就知道是什么了。竟然是一个这么大的乌龟呀，我这运气也太好了吧。看来这水沟的乌龟资源很丰富呀，赶紧在附近继续寻找一下吧。我又在水沟的角落里发现了一个红色的东西。又是一个红色的卡通小乌龟，这水沟的卡通乌龟也太多了吧，感觉都抓不完了。我刚刚好像发现水沟的下游有点动静，赶紧过去仔细看一下到底是什么。我好像发现它了，把它给捞起来吧，看看到底是什么。哇，竟然是一个更大的乌龟呀，难道我今天的运气是要爆棚了吗？你们有没有在水沟捡过乌龟呀？提上水桶，那就继续再看一下还有没有惊喜出现吧，你们觉得会有吗？我好像已经看到了惊喜，你们看见了吗？赶紧用抄网把它给捞起来吧。没错，真的是一个大大的惊喜，又被我发现了一个可爱的小乌龟。最后给大家看一下今天的全部收获吧，发现了4个彩色乌龟，还有2个大乌龟，我的运气真是没谁了。